下这场比赛。因为吴家多他正手动作很小，对对对，我正想说这个问题。对，如果你动作太小，打削球来说你就没有大的杀伤能力。其实吴家多刚才跟他做临场的这个教练是打削球的，吴家多这样的技术动作是很难发出大能力的。他呢在德国啊，特别是莫斯科世乒赛，他好像在这个团体赛当中啊，他担当这个一号主力的位置，那么把德国队也带向了世界前四名。可以说在欧洲的一些比赛当中，吴家多都获得了很好的成绩。是啊，这个运动员他给我印象很深刻，他应该是跟李菊包括王楠这基本上算是同一代的同一批的选手。啊，那时候也参加过很多的比赛，像全国少年比赛、全国青年比赛，包括无锡集训啊，他都会参加。这个运动员给人一种印象就是挺有精气神，很神气，状态很好。金茂孝的这个球啊，他的削球的旋转，包括他实力。一般如果说打削球没有相当深的功底和这个很强的杀伤力的话，很难跟他去比拼。对，但是金景娥呢，他有一个特点，就是他常常都是前面两句的时候打得不开，后来越打越好，后来越打越好。削球可能都有一种进入状态比较慢。削球难度在于它在这个远台，在有空间的情况下，它还要去适应这个旋转。对。吴家多突击了。你看他这正手突击。他这个正手确实就是动作结构的问题，从小启蒙老师教你的时候，可能他就这种动作定型了。他这个动作打一般的快攻还可以，对，打削球那就太困难了。德国队连续两年都来中国队训练，都和这个国家二队在一起一块共同训练。德国队呢，以前也是中国的运动员，女运动员非常多，你像以前的这个何千红、施杰，都是代表德国打了很多年的运动员，并且都打出了很好的这个国际比赛的一些成绩。
在乌加多不采取这个突击、嗯、扣杀的办法，他就以稳拉为主，看看对方会不会产生失误。尽管比分现在很接近，但是我觉得乌加多还是没有找到一个很好的办法。这个球有点意外，敲了一个擦边，用板头直接勾过来的。金景娥呢是一名33岁的老将，还参加今年的中国乒乓联赛。这个时段好像吴加多突然一下对旋转的估计啊和出手啊、嗯、都特别果断。金景娥呢正交拉回来的球呢，他也没有办法去加特别强的旋转。我金景娥他会找机会进攻。对，旋转半音，他借不上力，借不了旋转。但是还有一点就是，其实8-10的时候，他应该找一个机会进攻。进攻，还是希望对方能够打丢。那吴加多恰好在这个时候，他对旋转的估计非常清楚判断的。金景娥呢，在前两局就2-0领先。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双方的第三局比赛。不过现在在削球这个打法上，陈指导好像特别好的运动员也不多，现在也不多。嗯，最好的现在就是像中国的武阳，其他也没有太好的削球选手出现。对，本身来说呢，削球呢，如果你要全削呢，可能他的这个得分的手段就少了。可是要增加攻球吧，女孩子在打攻球的这个技术动作的环节上啊，跟男孩子不太一样。
因为从小受训练的这种影响吧，打台比较多，动作的幅度不够大，特别是腰部的力量用的不好。现在其实吴加多呢，他就一个办法，他就是以这个稳拉稳削为主，看准了旋转扣一把，对，不轻易的去扣杀。对，但这也是一种打削球的一种办法，特别是女队员来说，男队员这样打就不行，如果男队你这么打就会被削球反拉。这项赛事之前也给大家介绍了，是由国际乒联在2010年全新推出、精心打造的一项顶级赛事，并且有很高的积分和丰厚的奖金，啊，总奖金达25万美元，男女单打冠军各获得5万美元和一辆大众高级汽车。另外，亚军呢也可以获得25000美元，半决赛失利的一方奖金是12500美元，首轮就告负的运动员也将会得到6250美元的安慰奖金。他说，只要去就有这个奖金，有这个美元。做板数，这个比技能，最后一板是吴加多看准机会，正手发力出击。这个球其实弧线很低，并不是很好突的情况下，也是属于强突。对。真正高弧线来说，吴加多不一定好打。现在两位选手更多的在比拼这个基本功，那么吴加多呢，就是以拉弓为主，轻易不突击；金景娥呢，就是以稳削为主。他们俩打球还是比较激烈，我老觉得金景娥的球还是比较激进，对，他有实力。不过现在看来，吴加多这正手的失误率啊，比前面两局要强多了。对，所以就像你说的，他宁可选择金景娥，他也不会选择李晓霞。
整体上我们看来，这个肖旭选手金景娥他还是占据一定的优势，因为他的这个整场比赛的主旋律，可以说吴加多他这个还是不太明显，就他最能得分的这个正手的进攻，他现在运用的比较少，就是以稳拉为主。对。他打球节奏很快。对。吴加多的正手呢，不光没有力量，如果你调调节奏也可以，啊，轻的时候还真轻，那稍微再重一点也可以，那轻重也不太分。是他这个动作主要太固定了，动作过于小。另外呢，他有点摆，我们不叫摆开，叫摆打，就是摆的太固定了。嗯。这个球呢，它有很大的这个限制在里面。对。击球的方向啊。对。击球的质量。这都是有影响，发力受到局限性，是，所以金景娥呢，他应该说从根本上不怕他这个进攻。观众朋友们，您收看的是在德国举行的大众汽车
国际乒乓球精英赛女子单打四分之一的决赛，因为德国和我们有七个多小时的时差，所以这场比赛呢是在12月1号的凌晨进行。这次比赛一共进行两天，也是国际乒联全新打造的一项赛事，在今年的3月份广州已经进行了一次比赛，也打响了第一站这个国际乒乓球精英赛。所以我记得我们一些老前辈，包括像巡视主席，经常提倡这个动作一定要甩开，对，一定要拉开，推开，必须要把自己打痛快了。如果自己打别扭了，可能观众看的也是也别扭，也能够看出问题。在吴家洲的突击呢，他甩在这个运动力提高了很多。对旋转的判断比以前更加清楚。所以金靖哥一个是要加强这个削球的质量，还有削球的旋转变化，还有削球的这个线。他刚才这球就削到在底线，还有就是金靖哥要有一些进攻的配合。在第三局的时候，金靖哥后面的几分球都是通过得分进攻来得分的。是的。按理来说呢，吴家洲在德国他也有削球练习，但是他这个打削球的这种方式吧，还是有一些问题。单一。单一。手段比较单一。手段比较单一。是金靖哥比较难受的一个阶段，因为也想尽快结束战斗，尽快拿下比赛，但是这球对方是几乎没有什么失误，越打越好。吴家洲的父亲也是做教练，对，吴晓明，老吴家洲的教练。他们德国队这个教练呢，工作起来很认真，是跟我们在一块练习的时候呢，也是在跟我们经常交流一些技术上的问题。他说他自己酷爱乒乓球。啊，好球。坚持这个节奏，坚持这个方式，稳拉为主，快节奏的小提拉，正交的小弧圈，没什么旋转，然后让金靖哥呢也削不出什么旋转变化，他看准机会之后进行突击扣杀，就看金靖哥现在有没有胆量能够加一些变化，有一些自己的
择机进攻。漂亮，那个终于选择了这个小中反攻，小中突击，一板定乾坤。双方在这局里面争夺很激烈，金景娥呢现在是一直啊他打不开局面，在这局里面关键是吴家洲的制手命中率比较高，稳定性比较好。哇，这两球漂亮，强行强行进攻。对，他也知道韦肖也没有办法，关键是不能借到对吴家洲的这种力量去制造旋转。这是球上短，这样金景娥4-0，7-9，拿下第4局。